其实我们最近研究会发现，它跟我们的失智其实是有关系。因为那个缺氧、反复缺氧跟睡眠睡不好的时候，我们脑部的这个退化速度呢，其实会变快。那当然呢，相对的记忆力也会不好。那晚上睡不好呢，情绪也会不好，所以比较容易易怒啊这些的状况，忧郁、焦虑的状况也都会增加了哈。因为他睡不好啊，其实他车祸的几率会上升，或者是这个公安的意外会上升。那国外的研究哈，不同的研究做起来会增加3到8倍之间不等。另外一个个案就是一个也是差不多50出头的一个男性了哈。那他有一天突然我们的神经内科病房就会诊我说，有一位我的以前看过的病患，他要找我这样子。他在大概5、6年前看过，他那时候做了睡眠检查，然后呼吸中止次数是大概50几次。然后他觉得因为太麻烦，要带机器啦，这些太麻烦，手术他也不想做，所以他就没有做治疗。那后来就中风，那他那时候中风完，他的右手右脚就比较没有力了。所以开始又接受复健治疗，然后开始戴呼吸器。不过他也是算幸运了，后来大概复健1个月以后，就右手就会比较好，右手右脚，所以他就回去工作了。对，那目前也是好像定期在使用中了，就比较认真在用了。我还印象蛮深刻的一个，也是接近50几、快60岁的男性了。他来这边也是觉得疲倦啊、打鼾，然后太太带他来，因为觉得他打呼实在太吵了，然后夜尿非常多，他一个晚上会起来4、5次，就是跟刚刚讲的一样，夜尿非常多。然后他也看过这个泌尿科也在吃攝護腺也比较大，所以也吃一些攝護腺的药。睡眠检查做起来那个 AHI。也是40多次，哇，也是都很厉害。有讨论了一些治疗方式啦，那他也是想说，后来就选择戴呼吸器。那开始戴完以后，他就回来说，这个夜尿次数大概从4、5次降到1次左右。所以就有明显的一个下降了。所以他就是很明显的呼吸中止导致夜尿了。然后他说以前他太太都跟他分房睡，现在他太太愿意跟他一起睡啊。第一个没有那么吵了，所以比较安静，所以他可以在旁边睡得比较好。然后他先生也蛮满意的，他说那个戴了这个以后心功能也比较好一些。对，所以我想戴了以后还是得到一个适当的治疗的话，对整个身体的改善还是蛮大的。对，了解。医生这样讲，大家现在知道睡眠呼吸中止真的影响得很全面吧？血压、血脂、血糖。然后你的心血管疾病、中风，甚至一些车祸的意外，还有刚才的是不是或夜尿啊，然后性功能，这影响这么全面，那怎么能够不治疗嘞？但是刚才医生有提到，有些人是用这个佩戴所谓的呼吸器，那我们大家想到的呼吸器都想，住院插管的呼吸器，那到底睡眠戴的呼吸器是什么样的呼吸器？那除了这种呼吸器，睡眠呼吸中止症还有其他的什么样的治疗方式呢？我们所谓的比较保守治疗的方式，就是说您只要有呼吸中止，那可以先做这几个方式了哈。那首先因为我们鼻子跟这个呼吸还是有相关性了哈，所以而且我们台湾这些鼻过敏的啦也是相当的高了哈，所以当有鼻子过敏或者是这些慢性鼻炎的问题的话，治疗这些鼻子，我想对这个睡眠呢，会有这个呼吸中止也会有一些改善哈。那再来就是侧睡。那因为我们呼吸中止是呼吸道会阻塞了哈，那我们平躺的时候，这个重力的关系，它会往后倒，所以我们侧睡的话呢，其实我们后面阻塞的这个状况是会比较好一些，所以侧睡也会改善一些。不过侧睡的麻烦是你会翻过来，对你没有办法控制，所以它只能当作是一个保守治疗的一种方式，但是它要比较严重的话，可能是没有办法哈。那再来就是说，有一些牙齿的咬合不正的哈。对，尤其有下巴后缩的那这些的话呢，其实它的呼吸道比较窄。那下巴后缩、咬合不正的时候，我们做牙齿矫正，有一些它下巴会回来的话呢，它的呼吸道位置也会比较大，所以这个也是会有帮助的。那再来就是规律的这个生活运动那其实这个还是相当重要啦，因为我们在运动的时候，全身的这个肌肉在收缩，那其实我们的呼吸道的这个肌肉呢，其实也是有帮助的啦。再来这边要提醒就是说吃安眠药或者是肌肉松弛剂这个肌肉会松弛的会更厉害，所以这个呼吸中止的这个状况呢会更严重。所以有呼吸中止的人呢，使用安眠药跟肌肉松弛剂可能要特别要注意，可能需要的话要去咨询一下医师的部分那再来就是我们刚刚
刚讲的，肥胖的话呢，其实跟我们的呼吸中止症有很大的一个关系了哈。我们的降体重10%，呼吸中止症大概可以改善30%左右，所以效果是很好的。所以减重维持一个好的体重还是一个相当重要了哈。那不过这些是一个比较我们叫保守型的一个治疗方式，因为比较严重的病患单靠这些应该还是不够了哈。所以比较严重的病患的话，我们就会建议说，更要积极的一些治疗方式哈。那有3个最主要的这个治疗的方式哈，一个是我们叫的是一个正压呼吸器，它是透过这个戴一个面罩哈，我们会打气进去。主持人刚刚说，是不是要插管呢？没有，那个叫侵入性的呼吸器。那我们这个是没有，我们是戴这个面罩，就是一个罩子就对。对，可以看一下这边的图哦。对，就是晚上睡觉的时候把它戴在这个鼻子上。好，它这边会再接一个管子，然后这边有机器会把这个气流送进去，那它会有一个气压到我们的呼吸道，然后把呼吸道会撑住，让它不要阻塞。了解。所以这个是正压呼吸器的一个方式，我们叫做黄金治疗了，就是说目前最安全、效果一个最好的一个治疗方式。那再来呢，还有这个所谓的这个下颚前移装置了哈，或者是我们俗称叫止鼾牙套，戴了以后可以把我的下巴往前会拉动。就是会往前一些，对，所以它后面的这个空间会拉大，所以它也是一个很好的一个治疗方式。这些前面2个都要每天晚上要佩戴啦，所以但是很多人就不喜欢这样佩戴，所以也有一种手术的方式。那手术方式就是包括很广了，包括我们的鼻子的手术，包括我们的软腭、舌头的手术。那还有一种是我们叫正颚手术，就是我们把我们的骨头往前拉动了，那个也是这个治疗手术的方法之一。不过正颚手术的话，它因为第一个是还要做牙齿矫正，所以可能我们必须要选择病患来做这样子。大概有以上这几种的治疗方式啦。了解。所以大家知道，其实从保守治疗到我们比较积极的正统的，比如说我们刚才讲的阳压呼吸器，或者是这些外科的手术，甚至一些止鼾牙套。那刚才讲的说黄金治疗标准，其实就是这个阳压或正压呼吸器嘛。那我们也有看到这样的设备，可是我很好奇这样的设备，因为我在想说，我如果用气流让我的这个呼吸道保持畅通是很好的，但是这样子会不会有哪些人是不适合的？比如说我本身我那个可能就鼻中隔就怪怪的，或我那个黏膜本来就肿胀，有可能困没力比啊。有没有什么佩戴里面可能大家比较常见的，可能比如说觉得口干啊什么相对比较不舒服的地方，可能慢慢要跟它适应这样子。我们正压呼吸器虽然是这个黄金标准不是每个人会戴得住，因为它必须要每天去佩戴这个东西。那确实，如果你的鼻子不顺畅那个气流就没有办法顺利的进去。那我们知道，因为这个气流必须要从鼻子进到我们的这个喉咙的这个地方，所以鼻子不好的状况我们通常会建议说，要先去治疗鼻子。没错，像鼻中隔弯曲太严重的话，我们会到耳鼻喉科医师先做鼻中隔弯曲的一个治疗，或者是有鼻息肉啦、鼻窦炎啊这些，我们会先治疗好。那治疗好以后，我们再来这个戴呼吸器。那这样子的话就会比较戴得住。所以确实在戴呼吸器的时候，需要还是先经过医师的一个整个的评估啦，包括你鼻子啊整个结构的评估，这些要做好。那我们先讲一下这个戴呼吸器有哪些的不舒服的状况。那先跟大家说明一下。第一个是呼吸器相关的副作用了，就是有些人鼻子不好的话，其实容易鼻塞。那或者是他气流进去的时候，那个气会一直到鼻子里面的话，就会容易有流鼻水，或者是会干燥。有些是会干燥，所以我们在呼吸器用的时候需要加潮湿去解决这个干燥的一个部分。那还有就是容易那个气流吹到嘴巴的时候，也容易有这个口干这些的状况。还有就是气流进去的时候，有些人觉得呼吸会不顺畅。可能是不是还不习惯它？对，因为我们正常是负压呼吸了，我们这个胸廓一撑开的时候，气会自然进去。可是这个机器的话，它会正压，我们叫做正压呼吸，它气会硬要就是用外力会灌进去，所以跟那个呼吸的感觉会不一样。那再来就是这个面罩的一个不适应了戴在面罩的时候，其实周边有些人皮肤比较敏感所以会有产生这个过敏或一些刺激的部分。再来就是说，它有一些人这个压的时候，这边会产生一些皮肤会压痕。还有就是我们很常见的问题就是漏气。我们戴的时候，这个气从面罩里面进去嘛会从旁边这个地方会有漏气的一个现象。那漏气的时候就会产生噪音，
就会这个风的声音。漏气的时候会吹到床伴啊，或者是吹到自己脸上啊，会不舒服啊，所以漏气也有一些相对的一些问题了哈。那再来就是说，戴了这个面罩以后，有些人会比较敏感的话，会睡不好、睡不着。特别是有些人他本来就有失眠啊这些的状况的话，他就会有这个睡不着的状况。那还有一些比较少见的哈，就是说这个气有些会吹到胃里面，偶尔会有一些胃胀气啊，那或者是说它会吹到，因为我们跟耳引管是有相通了哈，所以他耳朵会有一个不适或者是有压力感哈。那还有就是本来就比较焦虑的话哈，会有产生这个幽闭恐惧症啊。他照着这个东西觉得好可怕，我吸不到气这样子哈，对，会有这样的一个情形。那不过我在这边也特别提醒观众朋友了，我们很多遇到的情形就是遇到其中一项以后哈，很多观众朋友就放弃了治疗，就他戴了1天2天，又觉得漏气、面罩压得不舒服啊，他就不戴了，对，他就不再做治疗。那这样的一个情形其实是非常可惜啦，因为对他的身体这个健康影响是非常大。那我们刚刚讲的这些的这个问题其实经过调整以后呢，大部分都可以得到一个缓解了。就像失眠的部分呢，它需要渐进式的去调整，就是说你可能睡不着没关系，那我今天可以先休息啊，隔天再慢慢来，或会有需要的时候，这个用一些安眠药短期的辅助一下啊，那这些都是可以克服的。那我们最担心就是说戴一戴就不戴了，那后面就是我刚刚讲的，可能你又就后面产生中风啊这些高血压的问题，所以希望这个有这些问题的时候不要轻易放弃。其实找专业的医师去做一些协助跟调整，如果做好的话，大部分这些问题呢都可以得到一个适当的一个解决。这真的很重要因为我知道以前有一些人贪图便宜啊，就是甚至自己网购啊或干嘛就开始就自己瞎戴啊，所以这反而会出问题。说正重要的是经过医生的要确诊。知道严重度，然后医生您会处方嘛？就说我们是不是适用？那用了之后，如果有什么不舒服，跟医生反映，我们可能做一些调整，或慢慢去适应它，才能真正让这个我们这个阳压呼吸器获得最大的效应，发挥最大的效果。可是刚刚讲到一件事情啊，我觉得有另外一种副作用。因为我有些朋友啊，他很开始戴之后，他说原来可以睡这么熟，可是他就想说，可是我要去旅行怎么办？那种东西，他现在这个是可以带出去的吗？如果我可能要出国出差啊，或干嘛好几天啊，这是该怎么办呢？这个是我们的标准型了哈，标准型的用的这个呼吸器，其实这个都相当轻了。我们加面罩这个加在一起，其实大概2公斤左右而已，所以其实大概一个笔电的重量而已，所以其实要带出去，其实不会那么有问题啦。很多病患呢，其实也是带着呼吸器出国啦，所以是还好。对，所以其实没有很重。我们常常会有一些这个商务人士，他真的要每天要出国，然后他觉得这个也很麻烦，所以我们目前有一种叫携带式的，就大概这么大。那其实这个跟我们的巴掌大小是差不多，然后更轻巧，所以你可能放在口袋里就可以了。所以其实是对治疗来讲是越来越方便的。了解，今天呢，我们于医师分享这么多重要的资讯呢，最重要的是希望大家真的一夜的好眠，除了恢复你的精神之外，更重要的是包括3高，甚至包括我们刚才讲的一些中风啊或心血管疾病，可能都会因为你晚上没有好好呼吸，结果呢风险增高，或者是控制不好。所以我们今天学到这么重要的知识，希望能够帮大家重新获得一夜好眠，而且一夜的呼吸顺畅。不过重要的是你要知道自己到底可不可能有呼吸中止的问题嘛。所以待会节目后面呢，于医师要教我们怎么样用短短的时间帮自己做一个简单的睡眠检测。好，如果喜欢今天的节目内容的话，记得持续关注我们的 Today 见面聊。好，我们下次见喽，拜拜。拜拜。我想大家会很好奇说，那我怎么知道我有这个呼吸中止症哈？那在这边我提供一个1分钟的一个自我检测的一个方式了哈，大家看看有没有这8点有符合基点。那第一点呢，首先我们就看说有没有打呼很大声了哈。第二点的话呢，看看说，白天是不是很疲倦、很疲劳，精神无法集中。在家人有没有看到这个睡眠的时候会有这个呛到的一个情形，或者是一个喘气的一个情形。那第4点呢，再看看说有没有高血压，
好，那第5点还有就是看看说这个体重有没有这个过重的情形哈。那我们体重这个过重就是用 BMI 来去看，那个 BMI 大于27呢，就是算这个过重。那再来就是说这个年纪有没有比较大，超过50岁。那再来就是看我们的这个颈围，男性的话呢，这个38公分，那女性超过这个颈围有35公分的话呢，也是属于风险是比较高的。然后第8点就是看是不是男性哈。那我们把这几点里面呢，看看大家有哪几点符合。那每一点大概我们算的是1分，3到4分呢，我们算这个一个中度的风险。那超过5分呢，我们以上呢，我们就叫做这个高危险群哈。那我们建议说，大概大家只要超过3分以上哈，建议还是到这个医院哈，各咨询一下医师，看需不需要做一个睡眠检查。那我想这几点呢，给大家一个快速的一个自我检测哈，希望大家都能用得到。谢谢。喜欢今天的内容吗？欢迎订阅节目频道，也别忘了按下方爱心，并分享给亲朋好友哦。Today 见面聊，每周1、2上午10点 ，Light Day 准时上线。